大家好，我是王子龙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就是期待已久的 iPhone X 的开箱。先来打开这个膜，很简单，跟以前包装不一样。以前是一整体的塑封的膜，这回跟拆手机那贴膜差不多。然后呢，就是这个 iPhone X。Designed by Apple in California。首先呢是说明书，因为更换了交互方式，还有整体的设计，所以说它新配备了一副新的说明书。然后当然苹果的粘贴。这些资料，然后就是这些。这个就是iPhone X 本体，先把它放在一边啊。然后这块就是它附赠的 Lightning 接口的耳机，还有转接线，放在这儿。插头。现在用的是纸质包装，之前是塑料的，现在是纸质的包装，更环保了一些啊。然后呢，数据线和充电线，还是这些，大家都很熟悉。先把它放在一边。这些呢，咱们也先不管它，真的不是很重要啊。OK。之前呢，我遇到了一个情况，就是从来没有遇到的情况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像买方便面没有调到包一样，就是你买手机没有取卡针。我刚才去 T-Mobile 店里去借了一下取卡针，这个情况呢，头一次遇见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人遇见过？我觉得可能是因为这个 T-Mobile 这个版本的问题吧，我也不是很清楚有没有人跟我遇到了一样的情况哈。如果有的话，可以跟我联系一下，挺有意思的。OK， 现在是开始界面，我们来选择，我先选择英文吧，不知道能不能看清楚，我们离近一些。好，这样应该可以。然后呢，美国 Set up manually， 我们来用这个手机流量就可以了。现在就到重点了，就是大家各种疑问呀、各种黑呀、各种粉啊的 Face ID。只需要放2圈头就可以了。设置完了，很快啊！其实这个设置比指纹要快。我们来仔细看一下里面 ，Continue， 创建一个密码，我先把密码设置好。OK， 我们 set up as a new phone，Apple ID 我先输入一下。接下来就是一些平时经常见的设定，比如说这个，一些，比如说 Siri set up later 吧，然后我一般选择 share， 然后 continue。True Tone Display， 然后它这是一些小的教程，可以看一下，就是关于它的新的操作，关于这个没有 Home 键之后的操作的一些小的教程视频，我们跳过。
Welcome to iPhone. Cool. 这就是 iPhone X。哦，现在重点来了，重点我们来测试一下 Face ID。OK， 重点我们测试一下 Face ID。这样啊，我再稍微站远一点，这个位置可以。OK， 现在呢，锁上，打开，可以看到这个地方锁着的，是锁的啊，上锁的。看一下，打开了。就是这么快，再来一次，打开了。说，如果戴个墨镜的话，解开了，再试一次，锁屏，看我一眼，开了，就是这么快。墨镜的话是不影响 Face ID 的，除非可能是有某些我也不知道到底有没有那种东西，就是阻挡红外线的墨镜。一般在我印象里，墨镜都是阻挡紫外线的，阻挡红外线的墨镜会阻挡这个 Face ID 的工作，但是我不知道有哪款墨镜是这样的。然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可以简单的先看这些，然后其他的呢，在一些其他的测评里。我之后会做一个详细的测评，在这里不是很方便去做那些东西，因为这是户外，我们需要一个更安静的环境，然后来细心的体验一下整个的操作，各种环节。OK， iPhone X。